你在什么情况下开始对徐燕动了心眼的？动了心眼，这不太好听的，怎么听啊？哎呀，大家都明白吗？你先说，你先说，当时发生了什么？你就一看，哎，这姑娘不错嘿。因为那时候我们都在一个院里体工队嘛。我们吃饭都在一个食堂，他是手球，我是篮球。那时候我还不怎么认识他呢，但是我就觉得，哎呀，这女孩不错呀，因为我们住的不错，就是个当时给我第一印象，我觉得长得挺好看的。第二，可能个子比较高。我猜就是。正好我们宿舍也会有其他的男孩，我就问我说：“你那女孩叫什么名字？”我说：“你帮我问问，因为我不熟悉嘛。他们之间在那队院里待的时间长了，他们都熟悉。这么的一问，我才知道这叫什么名字。”然后呢？然后要电话呗。然后要来电话了呢？打电话呗。打电话说啥呢？说啥？吃饭呗。谁向谁求的婚不用说啊？怎么求的？说实话，我俩就是说在一起了以后吧，求婚这个过程就基本上就是略过去了。啊？对，没有求婚。那告白，告白嘛，告白吧。对，总得说明白了。就是那时候，可能我因为随着年龄增长，也到了谈婚论嫁的年龄了。你这么说就伤女孩心了。对，好像不找他也得找别人，还是到时候了。不过确实就是这么回事儿。行，实在，接着说。然后呢？王鲁就说：“咱们年龄也不小了，这也处了两年的时间了，咱们也到了结婚的时候了。”完了之后我说看看什么时候咱把证领了吧。这么直接啊？这关键是您怎么回答的？他说好吧。不是，我特好奇啊，那个你徐燕，你第一次把他带回家的时候，给自己家人看的时候，那是不是家人看到他都会说哇，会不会很惊讶？因为当时我也会把他的情况跟我妈那边说一下嘛。妈妈好接受吗？刚开始的时候稍微是有一点儿，他们是希望我找一个比自己高的那个男朋友，但是没想到会找一个这么高的。对，然后但是我妈没就觉得高就高，总比就是矮一点强，然后说挺好。重点说重点啊，重点就是我妈说，那个就像她这种类型的，说不用别人，不用你自己看着，说那个上亿双眼睛都在帮你看着，就不会担心有别的事儿，知道不？对，不能通过干坏事是吧？一眼就被人认出来了，对，哇，好有远见，是的。